各位富一代大家好，我是在时尚圈摸爬滚打，喜欢讲明历程故事的陈泰山。我的目标就是和大家一起修炼偶像剧的外表，奋斗剧的心。2021年福布斯亿万富豪榜发布，康康这个名单啊，又是熟悉的配方，熟悉的味道。我国排名最高的是农夫山泉创始人钟闪闪，位列全球第13。喝过农夫山泉的扣个一，在座各位都是成就他的人。鹅厂马化腾排名第15，拼夕夕黄峥排在21。咱们熟悉的马爸爸因为蚂蚁金服上市风波，财富缩水只排到了26。这一次薇娅也上榜了，她以身价90亿进入中国富豪榜前500名。来，咱们女生把榜样打在公屏上。那么大家有没有想过，成为全球顶豪的女儿是什么感受？今天就来给大家揭秘什么叫电影都不敢这么写的人生。不过经常看我视频的小伙伴肯定都很熟悉啦，顶豪之家不是天堂就是地狱。三连了没？关注了没？谢谢黑钻们。假设这是你出生在中国湖南，但从小被父母抛弃，有一天有一对夫妇决定收养你，这是你养父，他是连续4年蝉联全球首富的杰夫贝佐斯，亚马逊的创始人。去年疫情期间，他的身价逆势增长640亿美元，目前身价总值1770亿美元。这是你养母，2年前因为你的养父出轨，他决定离婚并分走了1/4的财产，包括亚马逊4%的股份，然后一跃成为全球最富有的女性。其实按照他们居住的华盛顿州的法律，他绝对可以分走一半，甚至把婚内出轨的丈夫搞到净身出户。但麦肯齐是个很有格局的姐姐，她表示把另外12%的股权都留给前夫，是为了保证她在亚马逊的投票权。我用这样的行为支持贝佐斯继续与这些令人难以置信的公司合作，感激过去，期待未来。尽管她的个人财富受损，但是亚马逊的发展有了保障。亚马逊发展的好，她手上4%的股权价值就更高，还能成就更多从亚马逊的发展中受益的企业和个人，留下了一世美名，也给自己规划了一个更宽广的未来。各位黑钻青年，有没有受到启发呀？那么你作为全家最小的妹妹，还有3个哥哥，羡慕不羡慕？成为你的父母是这样培养你的，规定你必须每周花掉50000美元。如果是你，你会怎么花？注意啊，家里不是让你炫富哈，是从小养成规划资产的意识，懂得以钱生钱，比如尝试购买星球大战系列的版权，然后酝酿商业玩法。如果对首富的创业故事感兴趣，扣个一。等不及也可以去我的公主号摩尔小姐了解一下。德尔菲娜·阿尔诺是奢侈品巨头 LVMH 集团的长公主。 LVMH 我介绍了无数次了，手握 LV、 迪奥、宝格丽、丝芙兰、明月香槟的75个品牌。还没掌握知识点的反省一下。她的父亲是欧洲首富，全球富豪榜排名第3，这家子每天起床的烦恼就是，哎呀，最近要收购哪个品牌呢？今天的顾客一键3连了没？德尔菲娜有一个哥哥，娶了俄罗斯水果摊西施，这个传奇的恋爱故事我之前介绍过。她还有3个同父异母的弟弟，分别是现任 Tiffany CEO 以及泰格豪雅高管。不过首富明显很器重女儿啊，许多场合都带着她现身。德尔菲娜从负责迪奥香水业务开始，随后执掌罗意威、 Louis Vuitton。 不知道看视频的小伙伴们有没有海盗爷的粉丝？当年迪奥创意总监由海盗爷被换为 Ralph Simon， 背后指点江山的老板就是德尔菲娜。集团与 Rihanna 合作的美妆品牌 Fenty Beauty 也是她一手促成的。买过以上4个牌子的扣个零。一个成功的女人背后有千千万万个女人啊。关于她的感情经历，戳往期视频了解。像德尔菲娜这样外貌、气质与能力全部在线的女继承人，除了三星集团的李富珍，你们还会想到谁？打在公屏里。感谢大家为我的选题提供灵感。假设这是你爸，他叫拉里·埃里森，全球富豪榜排第7，32岁之前一事无成，32岁以后人生像搭上了火箭，创办了全球最大的企业级软件公司甲骨文。他是硅谷非常有名的坏孩子，不开心就怼天怼地。大家可以品品他的个人传记名字。上帝与拉里·埃里森有什么区别？上帝觉得自己不是埃里森。嗯哼。你25岁那年，他给了你2亿美元，请问你会拿来干什么？呵呵，突然觉得思聪的5亿零花钱不香了，毕竟还不如一爽呢。拉里有2个孩子，并都对电影事业情有独钟，组成了坑爹天团。哥哥大卫·埃里森早年就是好莱坞出了名的人傻钱多，投资6000万美元的电影，票房才1700多万，大卫一度崩溃，住进医院。后来背靠大树派拉蒙才发行了《星际迷航：碟中谍》系列，逐渐争回面子。他妹妹梅根·埃里森呢，则喜欢文艺片，出品的电影有《猎杀本拉登》《大地惊雷大师》《美国骗局》。他来看过的小伙伴们，评评影片质量怎么样？虽然数次获得奥斯卡最佳影片提名，但他的公司也是连年亏损。不过呢，公司财务就是他的金主爸爸兼老爹。有钱真系大。反正我作为一个影迷，只希望能看到好电影就行。
说到电影业，那就一定要提一下三星家族的女继承人，也是韩国电影《寄生虫》的制片人 CJ 集团副会长李美静。这部电影能获得奥斯卡奖，她可是幕后推手。I really, really, really want to thank our Korean film audience, our moviegoers, who's been really supporting all our movies and never hesitated to give us straightforward opinion on what they feel like they're.Movies. And that made us really never be able to be complacent. 李美静是三星创始人李秉哲的长孙女，她的父亲李梦熙在三星家族著名的王子之乱中失势，随后被流放海外，只是肺癌离世。她的母亲和弟弟为保住财产与继承权，和家族成员明争暗斗了好多年，终于守住了 CJ 集团，前身是三星第一制糖。李美静的态度一直是远离家族纷争，自我精进，先后在台湾国立大学、日本庆应大学、哈佛以及复旦大学求学，对语言、文化、历史都非常感兴趣。她心里一直有一个梦，在韩国成立一家媒体娱乐巨头，让全世界更了解韩国。1994年，在他定居美国时期，机会来了。好莱坞三巨头创立的梦工厂正要寻求投资，李美静赶回韩国，说服了弟弟即 CJ 会长李在贤拿出3亿美元投资梦工厂，获得了梦工厂10.8%的股份和电影在亚洲的发行权。他靠这一笔投资在好莱坞站稳了脚跟，随后投资越搞越大，涵盖广播电视、音乐、游戏多个产业。他创立的 CJENM 制作了韩国创造101，还出品了鬼怪、爱的迫降、请回答系列，投资了防弹少年团背后的 Big Him 娱乐公司。他一直以来都很欣赏奉俊昊导演，后者的杀人回忆、雪国列车都由 CJENM 参与投资和发行。奉俊昊则评价李美静是个真正的影迷，并把狂热的激情带到了商界，能遇到这样的投资人也是导演和创作团队的幸运。所以这就解释了为什么李美静的公司能一直出产优秀的作品，因为它不是冷冰冰的资本，不是纯粹的商业利益驱动，它是真正懂内容、懂娱乐产品，并且抱有理想和愿景的业界领袖，帮助更多韩国电影人走向世界。《寄生虫》能得奖，离不开李美静在好莱坞布局多年的人脉、资源、公关手段和舆论造势。我觉得她既是女性榜样，也是每一个行业进步所需要的领袖。她被印度媒体评为全国女性最羡慕的人。她老爸是经常问鼎亚洲首富的默克什·安巴尼，全球排名第10，2007年曾登上世界首富大位。她家的豪宅很网红，造价约10亿美元，高达27层，总面积3万多平米，超过了法国的凡尔赛宫。一家六口被600多名仆人服侍，楼顶就是4人直升机停机坪，想去哪里坐电梯上楼就可以。然而，这家子后来觉得这栋大楼风水不好，直接弃住了。这讽刺的是，站在这幢楼俯瞰城市，几公里外的贫民区尽收眼底。作为首富的女儿，伊莎·安巴尼从耶鲁大学毕业后，在华尔街管理咨询公司担任业务分析师，随后接管自家名下的零售集团，个人资产达226亿美元。据报道，她在大学时期就为父亲提供了建立 Jio 的想法，如今 Jio 已是印度最受欢迎的4G网络之一。小姐姐的豪华婚礼非常高调，持续整5天，请到了印度总理、沙特能源部长希拉里、传媒大亨默多克，天后 Beyonce 是演唱嘉宾。她的丈夫虽然财富不及岳父的一个零头，但也是印度富豪榜上有头有脸的青年才俊。现在你知道娶到首富女儿的方法了吗？安巴尼家族的创业史很精彩，第一代靠500美元起家，打造出了世界500强信实集团。第二代两个儿子继续扩大家族生意，各自为营，在相互竞争中分别登上印度富豪榜第一和第二。想听他家创业史的扣2。听名字就知道了， Lisa 乔布斯的父亲是苹果创始人乔帮主，世界因他而改变， Lisa 的人生也因他而魔幻。他从出生起，乔布斯就拒绝洗当爹，哪怕法院的 DNA 鉴定都实锤了，他都公开内涵他妈，全美国28%的男性都有可能是 Lisa 爸爸。这后来他让 Lisa 住进了他家，但对他冷暴力，让他患上心理疾病，不给他生活费，不供他读大学，还刻意孤立他，在他面前秀和现任妻子孩子们是多么有爱。换作你们，想不想断绝父女关系？但是乔帮主的第一个宝贝科技产品以 Lisa 的名字命名，但是他去探望病床上的他时，他还说 Lisa 像厕所一样臭。但是他在临终之前还是给他留了约合人民币1360亿的遗产，1360亿哦，和其他孩子们一视同仁。现在你还想断绝父女关系吗？关
关于 Lisa 乔布斯大起大落的人生，我已经制作详细介绍的视频啦，新朋友记得点个关注。看完这六位顶好女性继承人，你对谁的印象最深刻呢？她们分别是天降首富养父母的弃婴，执掌奢侈品王国的女强人，任性搞电影的文艺片金主，虽然家庭事故纷争不断，但自己在热爱的事业上闪闪发光的娱乐界总裁，一生坎坷但最后坐拥1300多亿遗产的私生女，以及被全国女性羡慕的白富美。你最向往哪种人生剧本呢？如果点赞过万，我会继续更新第二期。对顶级豪门系列感兴趣的话，还可以戳往期视频，有抠到家破人亡的前首富，孤独终老的世界女首富，全球最富有的90后日本豪门等等等，还有各国王室以及各领域的富一代们。其实我是最喜欢讲富一代的故事，不仅下饭，还能获得满满的能量。总之我的宗旨就是带大家一起开眼界，浏览这大千世界。记得投币点赞3连，关注我，加入黑钻青年修炼小分队，让我们一起多学知识。